大家上午好，现在是2024年的8月26号，上午的9点55分啊，已经把船刚刚收拾出来了。今天就简单把大河的网收一遍，之后的话，这边的网的话就需要把它拿出来洗干净了。后续的话，大河可能有一段时间，就是也不是有一段时间吧，什么时候天气再凉快一点再收网吧，把网踢出来。现在先划船收网。好，已经到这边第一条了，河里面的水位又涨了，涨得还有点高。好，来第一条。呀，呀，好干净啊！里面有一点河虾，还有几个龙虾，好像网都翻掉了，侧翻了。好，第一条河虾几个，小鲫鱼放掉。手机欠费了，需要缴费了。刚好我在抖音商城充值中心领了话费券，充值到账快，省钱又省心。点商城进充值中心或者点评论区就能随机领1至4元话费券，官方补贴每人每月限领1次。月末该充话费了，领券充更省钱，快去评论区看看吧。话费搞定了，接着收网。第二条。龙虾一个，杂鱼一个，没什么货。好，第二条就这么点货。第三条，哦，这网还有点螃蟹，有点和龙虾，都是淤泥哦，淤泥比较多了。倒出来。前面手机温度过高，然后那一条那个到货的没录进去，接着看第4条吧。第4条一个翘嘴，还有一个河虾。好，现在已经下船了，接着看这一条。有点杂鱼，还有一点螺跟河虾，货不多。大杂烩，这往里面看看吧。这边不是有2个花篮吗？哎呀，这水草。好，空军。这水草真多呀！好，也是空军。温度太高了，然后我把这条20米的抖过来，加上这条7米的，看看有没有货吧。然后我把它抖到前舱之后，到货的时候看一下吧。水位有点高啊，到胸口。这一条20米的只有这一点点东西啊。因为损坏了，到时候要替换出来。现在水位又高了，也没办法替换了。这一条7米的话，小鲫鱼、河虾多一点了，现在河虾稍微多一点。就是这一条7米的收获。好，接着看一下这一条7米的，屁股后面我已经抖出来了。这一条的话有一个小红尾在里面，河虾慢慢多了，赶紧要替换新网。小鲫鱼、红尾，还有一个小的柳叶扁。刚刚把那条7米的整理了一下，都侧翻了，没有货。然后这一条的话，只有点螺，一个小龙虾。看一下这条20米吧，这条20米的6股上次修了一下，还有点翘嘴呢。翘嘴，还有一条小杆鱼，田螺。好，这一条7米的也是翘嘴红尾，然后河虾的话这网还可以啊，
不多。现在是河虾个体相比上一次的话大很多了。接着看这条7米的，1斤螺，然后这条红尾还可以啊，有个2两多了，靠近3两。又是一份螺丝，好多。这一条网刚刚看了一下，已经倒出来了，又是一条淡水小霸王。这小杆鱼刚进去1天吧。好，拿下。接着看一下这条7米的，好像都是小鲫鱼，还有几个鲫鱼有一点点，还能看得过去。这个小鲫鱼烧汤更好，剩下的小的到门口鱼塘吧。好，还有这一条20米的加一条7米的，今天7米的在那边里边啊，今天任务就完成了。这条20米的你没给过亮货呀，我先把它倒出来啊，把前面先解开。好，这一条20米相对的比较拉杂，有一个小扁鱼，养到门口去吧。这个应该不是柳叶扁啊，另外一个品种。今天的最后一条。好，小螃蟹、小鲫鱼、小3条。然后一场大水嘛，把对面的花篮冲跑了，不然说不定还能有一点惊喜。好，现在准备上岸，已经初步整理出来了。这边还有个蜻蜓幼虫，这边是小一点的3条加那个麦穗鱼，然后这边是给鸡和鸭吃的，稍微有点小了，还有点养不活了。这边是有一点龙虾跟一只螃蟹，好像有点感冒。这边是大概有个6、7两的河虾吧。然后这边是红尾，今天好像是红尾吧，还有杆鱼，小扁鱼还行不行啊？好，这是今天的收获了，还有这么多螺丝，超大个螺丝，已经用的井水养的啊。现在去喂一下鸡和鸭。好，已经把鱼货都处理好了，现在喂一下鸡和鸭。今天有个1、2斤杂鱼吧。好，感谢大家的关注跟支持，我们明天见吧。鹅的话，那个水葫芦我在河里面暂时没空捞给他们吃了。